谢谢大家，马西哥就跟定位。然后我刚刚忘记一些，今天帮我打扮美美的造型师们、发型师们、化妆师，谢谢你们。然后很开心，谢谢华特唱片柯总，然后愿意为我打造一张可以再拿金曲的专辑《五字天书》，谢谢他。而且他封面是他选的，选的好霸气哦，很开心真的。然后还是要谢谢我阿爸阿母，虽然因就这回啊，阿姨嘛无甲我讲，早囝你顶爱得怎啊什么会，啊唔过因就是点点伫厝，等我回去，等我回去因家我食饭，就欢喜的。然后我还要谢谢我的经纪公司盛君娱乐哲哥。阿浩，谢谢他这一阵子这样常常鼓励我，然后还要谢谢我的粉丝，安尼一直给我支持。知影飞姐还蛮恭维，阿龙恭维搞我讲，飞姐你不要放弃唱歌，然后就是加油。然后这一座奖是属于你们的，谢谢。谢谢飞姐啊，电子媒体有没有想要请教飞姐的呢？啊，请大声说，谢谢。等了那么多年入围了金曲奖，这中间的过程有没有什么故事要告诉大家的？中间过程其实我有经历生产，然后就在那个第三张跟华特合作第三张专辑《岁岁岁月时尊》，然后就怀孕了，全部的工作都停下来，然后柯总在我怀孕这个期间呢一直下来鼓励我说没关系，因为我自己一直觉得说我没有帮公司做到宣传很抱歉，然后整个运程都会觉得有一点点愧疚，可是柯总常常下来鼓励我说当妈妈很开心，不要想这些事情，下一张专辑准备好我们再好好做。可是呢，因为我生了小孩之后啊，有个想说要顾孩子，所以三团嘛，不做做这，还是再次谢谢柯总，谢谢，很开心，恭喜。